啊，他不讲我帮他讲啊。因为我不是儿童班的啊，这个我以前讲过，我很羡慕儿童班的啊。这以前我们要来聚会都偷偷摸摸啊，这个被我爸爸抓到，你去哪里啊？哎，你再去我就打断你的狗腿啊！我说，再去我就与你断绝父子关系。那你要不要去？哎，这个儿童班很难想象，爸妈就说求求你好不好？去聚会啊！住弟兄姊妹家好不好？我买个 iPad 给你好了。啊，是不是？哎，怎么差那么多了？但是你要知道，主都在那里纪念。哎，也许你是儿童班的，你觉得哎呀，搞什么都没什么主观的经历，我要出去闯荡，吃豆荚也不错。但是啊，你要知道，你出去你回得来吗？很难讲。啊，有时候会回不来。那总而言之，我盼望弟兄姊妹要抓住机会啊，不管你是儿童班或是都没有问题，他都在那里秘密的照顾你，只要你向他敞开。啊，这个主粮给我们的都是出于他的手。啊，所以盼望我们看见以斯帖读来读去，一个神这个字都没有，一个祷告这个字也都没有，这都是这个10章圣经里面应该很关键要出现，一个字都没有。结果这个亚哈水鲁王出现200多次，这个字好像不是很重要，出现了多次个，但是他就是刻意的在这里好像有一种的这个安排，让我们看见他是一位至灵的神。像当年那个希特勒，因为希特勒他曾经发下豪语，要杀掉所有的犹太人，他们认为他们比犹太人应该更优秀，我们才是神的选民。但是最后谁被杀了？是犹太人是杀了不少，600万，可是最后被杀的是希特勒。那我们今天看见，好像有很多在那里这个神的仇敌要来对付逼迫神的选民，但是最后都在他秘密的照顾里蒙了保守。我们看见这个哈曼他事情的轨迹，差一点点就得逞了，弟兄姊妹，差一点点这个比那个《后宫甄嬛传》那个叫什么《甄嬛传》还要精彩啊！比我女儿看那个齐王后还要刺激啊！好像在这里我们看见，好像怎么会在这些的安排里面，好像主好像不见了，神不见了你想想看，但是我觉得是很奇妙的神有他的手，所以在第3章以斯帖记第3章的时候，我们看起来好像这个神的儿女受到逼迫，受到反对，而且你越为神站住，你受的逼迫就越大。真的是这样，很特别，非常特别你看最近在那个 IS， 他不是杀了多少个基督徒斩首我听说那个斩首不像我们想的那个很大的刀子这样的手切西瓜就切掉，听说那个是慢慢割下来那是斩首。也许我们今天在台湾应该不会有这种经历，而在那里很多的基督徒受逼迫，就慢慢的，你想想看，光想就很可怕，又不是手术刀就这样慢慢把你头割下来，你会很痛苦。那神在哪里啊？神啊，为什么容许他们被杀？你要感谢神你没有在那种环境但是神把我们留在这里，还给我们有机会叫我们能够成为他的圣者。刚刚我们看到这个哈曼，他非常的骄傲他就是肉体的代表你看一个人在骄傲里，他是以3章2节看见唯独末底改不跪不拜，因为他是为神站住他只敬拜唯一的真神。因着这样，这个哈曼就非常非常的生气刚刚我们弟兄已经有讲到了在3章6节不屑不屑这个字很特别，不屑。那圣经怎么出现这个字呢？不屑所以他说出他的心情，这个在肉体人就这样不屑而且不止要杀害他一个人，而且他所有的族人，哇，那个族人几万人就这样他的一个念头，但是肉体随时要杀害神的百姓甚至还要把他们所有的这些的财富都要把它掠夺过来。你看多狠多狠
这个就是肉体，我们要认识肉体的真相啊，我们就在这里知道为什么它叫做神的仇敌啊，就是肉体。那故事不是写到第3章啊，如果写到第3章啊，就不要看了啊，这个就是没有什么盼望。可是第4章啊，我觉得很奇特，就第4章一开始说到一个人是谁啊？哎，你要相信，在当时犹太人成千上万，可是这里有一个人被提及的，就是末底改。啊，你看这个刚刚这个3章15节后面呢、当所有这个所谓的京城的这些犹太人知道这个事情之后，书珊城却一片慌乱。啊，我相信很多犹太人都知道这个事情，所以他们非常的害怕，也非常的慌乱。弟兄姊妹，若是这个事情临到你，你会不会慌乱？若是哪一天台湾啊有个独裁者下命令，凡是基督徒啊在这个5月3号全部要把他们杀死，你会吓死？应该会。但是这里很特别，这个在以斯帖记4章1节一开始讲到的人是末底改。我相信在当时很多犹太人也慌乱，末底改可能也慌乱，但是呢，他在这里的表现是不太一样。他的表现就是撕裂衣服、穿麻衣、蒙灰尘，在城中行走，大声哀嚎。他是一个敬畏神的人，他是一个敬畏神的人。哦，所以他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他有一个反应。哦，是啊，在那里想要为神做一些事情。他是在那里答应神的呼召，所以他不是去哪里赶快买机票，赶快飞到哪里去逃亡，去避难，没有。但是他在这里做什么事？他就在那里找以斯帖，他就去找以斯帖，你想想看，当你遇到危难的时候，你会找谁？阿爸、阿妈在哪里呀？我看不会啦，应该会找你，你可以信任的人去找他，干嘛呢？我们喝杯小酒，明天就灭亡吧？应该没有啊，就是在那里，他就实在是有神的智慧，他不是找别人，他在找一个关键人物，他不是在那里跟其他的犹太人一样，我明天要死了，没有，他在那里就是。找以斯帖，你找一个关键人物是神所预备，就是你的同伴啊。弟兄姊妹跟旁边看一下，旁边那个是谁？那是你的同伴这个在弟兄之家、姊妹家，还有有一些校外弟兄姊妹，不要有一种不屑的感觉嘛，这是你的同伴，不是嘛？我们今天在这里，能够在这里坐在同一个会场里面聚会，旁边就是我们的同伴。这个有一天你软弱的时候，搞不好就是旁边那个会把你救回来。所以你要跟他讲说，我需要你。跟旁边同伴说，我需要你。不要讲的那么不甘愿。谢谢主。我们需要每一个弟兄姊妹谢谢主。那他找以斯帖他就把这个事情来告诉他刚刚我们弟兄也很好，就把这个有几个要点说出来了，但是没有全部都讲完全我直接用念的比较快这个是在圣经提要里面第17章以斯帖记这个弟兄是这么写的就刚刚在以斯帖记的第4章13跟14节这2节的圣经里面我们看见这个末底改这个他说到有3个很重要的属灵的原则。第一个就是只图保守自己而不顾弟兄，是神所恨恶的，反而他自己必要灭亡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人若拒绝做神旨意的出路，神的旨意总能找到别的出路而通行，但他必在神面前被淘汰。第三个，神过去种种特意的安排，就是为了他特意的用途所以说，第一个就是你是一个自私的人你对这个其他弟兄姊妹不问也不顾有一天这个要走到灭亡的路，你可能在属灵上各方面都是只有死亡。
第二个就是这个你不成为这样的人，答应神的呼召与神配合。